我已经向法院申请免除连珊珊对我的抚养义务。这是切割断绝母仔关系是吗？对，连珊珊是我的查某囝，从今以后，阮两个人完全无关系。是你家申请的吗？是我主动申请的。你当然不是恁那对爸母申请的，那是爸母家己申请。因为我无资格做伊的妈妈。是因为性骚扰的事件吗？因为我有罪。为今仔日开始，我甲伊完全无任何的关系，嘛请大家莫去搅了伊的生活。即马我就去自首，多谢大家。不是，你什么讲？你什么讲？你什么讲？你跟我清楚，你什么？请问询问的情况是？你有权来讲嘞？你跟我清楚。当然啊，这段代志你也不跟我讲啊！小段，你替我动一下，莫互伊对。